行，谢谢我。好，谢谢。雅兴社区现在人口将近有6000余人，然后我们是在居委会全体人员在昨天晚上7点就开始到居委会待命，昨天晚上12点半，然后接到上级命令以后呢，就开始着手准备今天的全员核酸检测的事宜。早上6点多钟呢，我们是给楼长发信息，然后各个居民群里转发信息，然后包括一些必要的防疫措施。今天下午1点左右吧，我们开始进行核酸检测。